主席，你好吗？还行，这里条件还不错。你呢？蜜月过得怎么样？哼，蜜月。我今天刚刚接到了离婚协议书，是唐主任用特快专递递过来的。他希望能够尽快结束这段本来就不应该开始的婚姻。本来我没打算来看你，是我爸爸让我来看你的。说完了？说完了。你就是因为这个一直没来看我？你怕人家说你被人抛弃了？你怕人家说你退而求其次，而且是次的不能再次的一个犯人，是吗？周鑫，你别这么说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答应来看你吗？我不想知道，我觉得太累了。但我要告诉你，经历了这么多的事情，我现在彻底是想明白了，我以后绝对不会把自己的命运和我的感情寄托在任何人的身上。你说的任何人，应该也包括我吧？是的，所以今天我很轻松，没有任何包袱。就这样，我答应来看你。这就是你送给我的春节的礼物。你何必来看我呢？你说是来看我，你满脑子都是你自己，你的包袱，你的觉醒，你的情感，你的命运，除了你自己以外还有什么？这2天有50几个人来看我，都是白马矿的矿工兄弟，还有一些遇难者的家属。他们给我凑了200块钱，都是1块2块的零钱，还有毛票，一看就是他们辛辛苦苦凑起来的血汗钱。他们有的失去了丈夫，有的失去了儿子，他们受的苦比你多得多，可是他们没说，一个字都没说。他们实实在在的感谢我，安慰我。他们说：“周鑫，你不会被判刑吧？”说：“周矿长，你出来以后是不是还回矿上？我们知道你受了好多的委屈。可是看在我们的份上，你还是回来吧，我们离不开你，我们的希望还在你身上。”这是他们送给我的新年礼物。
说这些干什么呀？对不起，周信，对不起。还有妍妍，她让我来跟你说对不起，她是真心实意的要向你道歉。没必要，真的，你们谁都没有对不起我，谁也别跟我道歉。还有蓉蓉和丽丽，他们两个人对我说，大姐，你到了那儿以后，一定要替我们给周鑫哥哥拜个年。好，谢谢他们。乔书记和肖老师还好吧？我爸挺好的，可是我妈，她的身体出现了点问题。严重吗？是不是还是心脏的问题啊？肖老师做过4年班主任，身体一直都不好。肖老师话不多，可是他一直有一种无形的感染力。你替我给他拜个年吧。哎，你的腿怎么样啊？我刚才看你进来的时候，好像腿脚有些不方便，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半边身子是麻的，医生说可能会有后遗症。呀，那你赶紧去治疗啊！治他干嘛？我还想让他更严重呢。你这开什么玩笑啊？没开玩笑。律师跟我说了，我这个案子春节以后开庭，大概得判个3到5年。反正宣判以后我也不上诉了，直接办个保外就医，省得在牢里受罪。有人吗？哎，干嘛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